我的粉红小天地，我的可爱挂式亮色地毯，郑元和你个审美残疾，把我精心布置的解压室弄成这个鬼样子。你可喜欢这里？喜欢。那以后这里便送你。韩府人多势杂，这里无人打扰，你可在这里安心做自己喜欢做的事。来了，这阴货把望世楼送我，明摆着是试探我。万万不可，这礼物太贵重了，我一个妇道人家承受不起。若是夫君知道的话，定要误会的，我不能接受。好，那明日可否有空过来指点姑作呢？再说吧，家里琐事众多，我还得伺候夫君饮食起居呢，忙完了再说。好。不管他在玩什么把戏，以后要减少接触，太危险了。这个月的 KPI 怎么样啊？收多少的先给我多少，再不发钱，九州他们真得埋了我。颗粒无收，皇兄他不仅封了您让我开的饭团摊子，他最近还到处打压我的皇商生意，有好几条商路都被他用各种理由掐断了，就连您之前参投的生意，利润也都少了一大半。这个死太子是属牛皮糖的，沾上就甩不掉。唉，楼主，我若倒台了，您在上京可就又少了一个能为您遮风挡雨的合作伙伴了。你可别给我耍小心机啊！我不参与你和你哥的夺嫡大战。天地良心，我就真的只是想赚钱。楼主，如今皇兄势大，看来我们得另辟蹊径，才能安稳的赚钱。这硬碰硬肯定不行，怎么才能让他既看不惯我，又不敢干掉我呢？当爱豆，等老娘成了全民偶像，粉丝千万，那会儿要再想动我，也得掂量掂量舆论反噬。爱豆适合我。我们办报，报又适合我。这报呢，就是一张印满了文章、诗作、趣文的纸，我们定期发行，让所有人都能买到、看到。薄薄的一张纸，既能赚钱，还能对抗皇兄。这就是舆论的力量。到时候本楼主就会在报上发表诗作，只要这诗火了，那我就是名动天下的文人。有了声名和民意，这死太子若是再敢动我们，他就得掂量掂量。一旦成型，便能操控天下民意。能想出如此手段，你到底是谁？顺便还能当网红赚点钱。看看这是什么？一张纸。No， 这是报纸。我们能不能重新发家，就靠它了。楼主，一张纸而已，有这么厉害吗？那你是不知道宣传的厉害。看看，头版放诗词，2版放民生八卦，3版小说连载。您这4版留着空白，写着代售是什么意思啊？广告位。以后要是有人呢想介绍自己的货，就可以在这里刊登广告。就比如说张记绸缎庄新品到货，李记酒楼新菜9折，这样我们就按行按字的收他们的钱。
咱们办报既然是为了打广告，那其他这些都改成广告位挣钱多好啊！你个傻丫头，要想把报纸变成最强的宣传工具，就要把所有人变成我们的粉丝。等到达官贵人、贩夫走卒，他们日日关注我们报纸的时候，那就会有人花高价来买我们的广告位。给你说了，你也不懂。正好让兄弟们也别闲着，每天就走街串巷的卖报纸，一边赚钱一边打听情报，一举多得。你让我们当跑腿小厮？闲着也是闲着嘛。话说，本楼主最近生意损失惨重，手头有点紧，能不能别动不动就要钱啊？我们8000多兄弟吃喝拉撒，饭团卖不成，还要继续收买情报，这钱自然是要的。那我当初让你找人保护我们望氏楼的产业，谁让你找了那么多人？说这些没用，拿钱办事，先拿钱，再办事。你说的。九竹，你的眼光不要这么狭窄。等到大家都接受了我们的望氏报，它就会是一个巨大的引流平台。到时候我们看什么，什么就是风向；卖什么，什么就有人买，就是一个巨大的商业价值。你就是大公司的物流总管。你这人掉钱眼里了。一点商业格局都没带。楼主，进来。按照楼主吩咐，我们一直盯着李慕言。最近得知他要加害于潘家婆婆。你说什么？他找过来，让我用推车故意去撞潘家婆婆，然后他再救人。这个坏女人，她就是知道婆婆对我好，所以想自导自演。哎呀，气得我肝疼。那属下该怎么办？你就先按她说的做，到时候我让她见识一下我们报纸的威力。糖葫芦，看看糖葫芦。青青许久没吃糖人了，看到这个肯定欢喜。有糖人，有糖葫芦。这死老太婆，就记得那贱人的喜好。小马，看见了没？啊，看清了。还有小老虎。给我狠狠地撞他，最好躺床上一辈子。还是小姐您敞亮，我们道上就佩服您这样的。那就这个吧。哎，好嘞，给你钱，你拿好了。老太太，我这个车要撞到你了，你让了，快救救他！让！大美人，婆婆，你没事？婆婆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幸亏有青青在。你怎么推车的？差点撞到我婆婆。婆婆看人啊！你不是西市荣华商铺的车夫吗？为什么来东市运货？李掌柜，说。难不成是干班仓鼠的勾当，偷东西私自售卖？不，是他给我银子，让我撞了老太太的。这等事儿，雇人撞人。渣子，胡扯什么？信不信我报官抓你啊？你站住！要不是怕老王被大理寺查出问题，我今天就让李慕言滚出潘府。雇人害自己的婆婆，你还真不是个东西！你打我！这一巴掌是替潘家打的，你这般行事，让别人如何议论我们潘家？这谁啊？这不是潘将军那个姘头，心肠歹毒，一脸狐媚样，天生的坏人。就是抢了李掌柜的夫君，还在这作妖，这种人早点赶你们胡说什么？这真是蛇精。我根本就不认识那个人，都是李青青，都是他演戏，是他。
狡辩，早点改去潘府，赶出去，赶出去！谢之今日份报纸新鲜出炉，潘府小三雇凶撞人，遭现场抓包。这说什么呢？报纸上说什么打狐狸精，有意思啊！拿一份。妖孽又惹事了，这么精彩！这几十年的名声，让一个小妾给毁了。哎呦，我跟你说啊，这半路入门的媳妇儿就是恶毒。楼主心事，头绪良多，全城人狂猜失主人身份，要不要来一份啊？来一份，来，给我一个。来，多聊好。快看看楼主的诗，哎，快给我讲讲五十字。海客谈瀛洲，烟涛微茫信难求，越人语天母。没想到楼主精通商道，就连诗词上也是文采斐然。咱这《望时报》才发了2期，您这首《将进酒》就已经火遍上京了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我李哥的诗能不火吗？果然经典永流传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现在朝中有不少文臣，还有向来保持中立的翰林学士，都在向我打听您到底是何方神圣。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，离我成为国民偶像还差得远呢，还得再出几首诗。楼主爱赚钱，搞这报纸扬名，怕不只是为了保命吧？想知道？您就看在元昭为您鞍前马后的份上，就告诉我呗。那就继续卖《望时报》。现在火候还不到，还得再铺垫铺垫，时机成熟了，你自然就知道。哦，楼主，我们东南西北4家报坊全被司察院查抄了，印刷的雕版还有报纸全被没收了。都捣毁了吗？是，属下一到，他们就把这些东西都扔进了火炉，属下抢出了几块。有这物件，1天之内他印几千份文书，易如反掌。若是推广出去，天下寒门皆可窥见圣贤之道，确实厉害。真正厉害的是这个《望时报》，若是再扩大，定会左右民心，动摇社稷。郑元赫，我要弄死他！老二，楼主，发请柬给全京城的文臣、雅士、才子佳人，就说本楼主要在2皇子府以诗会友。是。我本来想慢慢来，非逼我炸场子。狗东西越是要侮我，我就越要让楼主之名响彻云霄。婆婆，这都是李青青诬陷我，你养我吃喝，接受我入府，慕言怎么可能会害你啊？你还想嫁祸给青青？那撞人的都已经承认了。您都听到了，那男子是李青青店里的掌柜，定是与他一同演戏，想破坏我与您的关系啊！是啊，娘，您真错怪他了。他出门是正好帮我购置东西，遇到您就是偶然。那李青青一直不在府里，他才有时间去想这些计策吗？胡扯！青青什么秉性，我们比你知道清楚得多。睁开你的眼睛看看吧，自从这个女人进入我们潘府，惹出了多少麻烦。她现在要害你娘，你还这么向着她？误会了，爹娘，你们真的误会她了。误会什么？看看报纸，现在外面的人怎么议论咱们家的？那李青青有钱，她出钱让报纸诬陷我，
才证明那人是他雇的呀。那望氏楼主是什么身份？怎么可能被青青收买，专门登咱们家这点小事儿？你这毒妇，连撒谎都不会。我冤枉了。爹娘，慕言就是没错。走。哎呦，你就听他的吧，总有一天我们潘家会被这个女人给毁了呀！哎呀，老爷。上次拜读了楼主的《将进酒》，简直是惊为天人呐！正是，我们今日要是能目睹楼主亲自吟诗就好了。没想到我一介白身，还能到二殿下的府邸吟诗喝茶，简直是光宗耀祖了。是啊，想来见见楼主啊！别吵，殿下和楼主来了。好，殿下来了。跟着楼主走，名利全都有。跟着楼主走，名利全都有。楼主，女中榜样，我们小喽啰都是您的拥趸。楼主，女中榜样，我们小喽啰都是您的拥趸。楼主之才是天下读书人之标榜，我等男子也有口号。楼主，才俊继谱，文星耀楼，惠泽九州。虽然有预料，不过这也太夸张了吧？今日诗词会，诸位可自行交流。等楼主得闲，可对诸位之作指点一番。好，今日没白来呀！太子殿下到。这阴货烧了我豹房，搞得我现在做个报纸都得躲躲藏藏的。今天来又想干什么？见过太子殿下。皇兄，今日来我府里，可是有事？你们不是在这儿办诗词会吗？姑也想来看一看。二弟这事不欢迎姑。太子殿下可是大雍第一才子，二殿下可是怕太子抢了您的风头。皇兄，哪儿的话？皇兄能为我诗词会站台，我跟楼主感激不尽。将进酒之诗，某与同僚已赏析许久，敢问楼主今日可有兴趣再出新作？作诗必须有意境与心性，怎么随意吟作？而且楼主之才天下无双，想得他的诗作怕是难了。我看未必。殿下这是何意啊？楼主自将进酒之后，并无任何新作，再不出佳作，怕是天下才子会认为楼主才思枯竭，甚至先前所作之诗，亦有剽窃他人之嫌。果然是来找事儿的。楼主的诗虽名扬天下，可从未有人亲眼见过他作诗。我们楼主就是天下无双，小喽啰们都支持你。对，都支持你。口说无凭，这报纸是你望氏楼所办，选出来的诗也是望氏楼的，何谈公正之言呢？那你想如何？比诗，若你望氏楼能胜过这天下才子，我等自然服气；若是你输了，就说明你望氏楼暗箱操作，毁我大雍文脉，当永久封禁，不得堪印。既然太子殿下带人来踢馆，那我自然没有拒绝之理。不如，请太子先赐教。这楼主果然机敏，想把姑拉下水。可惜啊。若是不敢，也可请救兵来啊。哼，太子殿下可是祭酒大人首徒，由殿下亲自出手，大雍才子无一不服。确实啊，殿下1岁识字，3岁诵诗，实乃100年一见之天才。今日殿下和楼主斗诗，简直是太刺激了。
二位仙人斗法，我们都太有福了。是，可以大饱眼福了。太好了，这么厉害啊！请。孤见今日之东景曼妙，便以此为题赋诗一首，还请诸位辅正。我等洗耳恭听，快记下来。殿下，残雪凄美也，寒风掠鬓丝。这是凭栏凝远袖，孤月照归期。好诗啊！这首五言绝句以残雪美影、孤月寒夜为景，练字精妙，且情景交融，将怀思之情藏于清寂之境，含蓄又深沉，妙，绝妙啊！那是自然。殿下文采，举世无双。太子的五言绝句果然有意境啊！抛砖引玉罢了。楼主，请吧。这词藻华丽，却无神韵，写的却如砖头一般。楼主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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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以示公平，既然殿下的诗是以观景所得，那想必楼主的诗也应以此角度出发。你的意思是，怕我作弊？那行，那我也写一首冬日之景的诗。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妙啊！这好诗妙啊！好文采啊！不愧是楼主，楼主太厉害了。好啊，真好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好啊！这首诗以千山万径、孤舟蓑笠翁的极简意象，将冬日寒江之清寂与隐者的孤高写得空灵苍茫，堪称千古绝唱啊！楼主，楼主，楼主！天哪，这哪是写诗啊！以后谁还再敢写江雪，那就是班门弄斧。楼主之才，震古烁今，我看谁还敢不服？就是。于极致空寂中，写尽孤高坚守与天地间的清劲风骨。他竟有如此文采，实乃大敌。这诗真是你做的吗？说不起啊。既然你们不服气，那我就再做2首。听见没有？我们楼主还有新作。吹什么吹？你若再做，要跟刚才那首一样好才行。可以。风急天高猿啸哀，渚清沙白鸟飞回。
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。万里悲秋常作客，百年多病独登台。艰难苦恨繁霜鬓，潦倒新停浊酒杯。天哪，妙了，太妙了！枯藤老树昏鸦，小桥流水人家。古道西风瘦马，夕阳西下，断肠人在天涯。好凄凉啊！好词，不愧是楼主，泪干肠断。望氏楼主名利双收，为何能写出如此凄凉之词？为何身似妙莲，又神若老妪？望氏楼到底有几个楼主？楼主，您就是我生命里的闪电，醒醒我蒙昧的心。楼主，你是我生命的光，照亮我前进之路。楼主，我是电，我是光，我是唯一的神话。这就是当明星的感觉吗？我感觉我飘了。今日之后，望氏楼众望所归，怕是不能对他强行动手。很好，我好久没碰到如此有意思的敌人。你看，楼主又出新事了，我也要把这些事啊，好好的回家同仇膜拜。哎，你钻走，弟弟。哎，你给我看看，我今日又没买到。好，你看楼主都说这个好吃啊！楼主昨日品评了东街李记的桂花糕，赞叹清甜不腻，犹如仙糕。你快看这版，说楼主今日穿的是云衣阁的素雪绢，配墨兰斋的青玉簪。哎呦，真雅致啊！是啊，哎，楼主喜欢的那一定是好东西，咱们快去买，去晚就没有了。走。给我看看，给我一看，给我也看看。楼主，真是点石成金呐！仅凭您在报纸上的一句点评，就使得我们皇商铺子门庭若市，收入暴涨。就这点小钱，老二，你这眼光可得放长远一点。终于见到回头钱了。你知道我们报纸其实最大头的收入是哪里吗？还请楼主赐教。广告费。聪明人已经知道，我们望氏报可以让他们的商品名扬天下，但具体登什么，则掌握在我们手里。这商人就会花钱来求我们给他们登，到时候我们坐着就把钱给赚了。如此一来，天下商贾的咽喉就都握在我们手中。去吧，广发请帖，就说本楼主邀请皇商坐坐。元昭明白。快点！是有些可爱。太不容易了，好不容易才回了点血。哇，这下九州他们的月钱有着落了。不行，
就这么点钱，就算给他们发，那也是杯水车薪。而且我们还得当本金投到报纸里呢。等皇商会之后，我们那个广告平台的生意做起来，赚了大钱，再给他们发大的，这个叫延迟满足，资本滚动。啊，那9竹问起来，瞒着，必须得瞒着。好，你赶紧把这些东西找地方藏起来。好，就说是二皇子没给咱们结。哎，听说二皇子送钱了？没有啊，谁说的？谣言。他就是送了些账本来，让我对账，对吧，财源？是吧？你骗我！我闻到银子的味道了。说狗的吗你？屁股下面是什么？什么？我是楼主，你放肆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你雇我的时候我说过，你和我的结局只有4种。不是3种吗？第4种，有钱不发，死。哎，钱都给你，都给你。机智如我，大头在这儿呢。千错万错都是那个郑元鹤的错，要不是他，我也不会过得这么惨。属下无能，这豹坊似街巷老鼠般处置不尽，请殿下责罚。一份报纸，几首诗，就能敛财于无形，操控市井风尚，还能将自己捧成了万人敬仰的大儒，让姑投鼠忌器。这下父皇又要夸老二能干了。不仅如此，属下刚得到密报，说二皇子正在秘密联系各大商户，此时有意要在二皇子府召开天下皇商大会。真正要召开皇商会的是他背后的人，老二那个蠢货，也只是他的掌中傀儡。殿下的意思是，望氏楼主？他想将天下财权揽入怀中，颠覆我大庸根基，姑绝不允许。他不是享受着人前风光吗？那姑便让他永远都享受不到了。这右眼皮总是跳，总觉得哪儿不对劲儿。死阴货，敢这么明目张胆来抓我！
誓死保卫楼主！誓死保卫楼主！有点感动是怎么回事？对你的情谊都在这里了。一个不留。是。是。小狗小心啊！你既是为金钱效力于他，估出50万两，不是所有人都能收买我。我看他顺眼，看你不顺。楼主，怎么回事？我收到信都要急死了。江叔，快去叫府医。你还怎么了？差点被你的好大哥砍死在路上。人到齐了吗？都在里面恭候您。您这伤死不了，随便包扎一下就行。走，我们割韭菜去。好。哎呀，楼主怎么还没到啊？我已经等不及要见楼主了。楼主到！哎，来了，来了。哎。参见楼主，参见二皇子殿下。废话不多说，我望世豹，翻手能让你们的货品名扬天下，人人可求；副手，也能让他臭名昭著，人人唾弃。你们要不要合作？这楼主的意思，楼主之意是借报纸之势，帮诸位推荐商品。只需在报纸上购买一方版面，即可将诸位商号的货物信息刊载其上，1日之间便可传遍全上京千家万户，可比你们费尽吆喝要省心多了。更何况，楼主的封赏如今引领全京，各位可不要错过商机。对呀，殿下，京城里可是人人都以学楼主为荣啊，这里边可是大有赚头啊！今日大会，凡与我望世楼签订年矿登报合作者，首月登报费用全免。费用全免，这可是百年难遇的良机呀！楼主妙计，我等愿追随楼主与二皇子殿下。我等愿追随楼主与二皇子殿下。这是好生意呀，就是还得是楼主啊。殿下，我们来晚了，皇上大会结束了。怎么想的？这么放着，这么多的老娘不仅来了，还当着你的面儿把钱赚了，气死我！哼！殿下，他是在挑衅。他是在找死。金元宝，金元宝，金元宝。逼我干嘛？越想连本带利，一分不差的都发给兄弟了。
每个人还有额外的200两奖金。这是，给你的专属心腹大员的头功奖金。这是上个月欠的相应，这个月呢？创业不易嘛，这主要是钱都发完了，等下个月一起补。发完了？你确定你没有私藏？当然没有，我是那种人吗？我对兄弟们的真心，天地可见。总得藏点流动资金抵抗风险吧。走了。哎，你走什么走？伤还没包扎呢。怎么这么不珍惜自己的身体啊？坐，本楼主亲自给你上药，皇家金疮药，老二赞助的。兄弟们都有吗？有的有的，彩源已经送过去了。哟，练得不错啊，比我的饭团还有料。今天多谢你和兄弟们救我，你放心，以后只要有我李青青一口，就绝对不会亏待你们。等我们以后赚了大钱，就给你们每个人都娶个漂亮媳妇儿。哎，你怎么？我。哎，你这。我只要钱。下个月如果你不按时发，我在想，我就想攒点私房钱，容易吗？我这小目标，什么时候能赚够？楼主，太子派人传来口信，说是邀请潘府去参加赏春宴。这狗东西，不会是要验我的伤吧？确实是。来盆了。味道怎么样？不会有埋伏吧？哎呀，太子殿下邀请我来的。来，潘郎，尝尝这里的桂花酒，好喝吗？好喝，太子殿下的酒那都。哎呀妈呀，这是擦了几斤香粉啊！今夜天寒凛冽，吾给你备了披风。